洋葱水，就是去蒸那个洋葱嘛，把它蒸成水。那不是还蛮有效的吗？我不知道有没有效，但我觉得很臭。花青素，可能就是我觉得很臭，所以觉得逼自己要好吧，不然每天被逼着喝。它那个真的是那个水，那洋葱味道很重很重哦。洋葱就花青素嘛，有些抗衰老、抗氧化的东西，其实对全身很多症状都还不错。哦，所以是有这个原理的，对，有这原理，只是说浓度不够，你靠喝洋葱水可能还不够，可能还是萃取过之后会比较好。哦，所以医生本身你也会去尝试这种偏方，应该是这种偏方我们都会去评估啦，说例如说我自己有胃食道逆流嘛，好，那胃食道逆流大家会说芦荟好像不错，对，那我就说芦荟反正这个也不是很伤身的东西，也是好的东西，那我们就试试看。好，这样的话就是说它安全性很高的话，那我就试试看。